听张医师讲，就让我想到一个故事，就是家里也是有一个长辈，他其实不烟不酒，也没有什么不良的嗜好，而且他早睡早起，平常会去慢走做一些运动，听起来很健康啊，很难把他跟癌症联想在一起。然后有一次他就是觉得有点食不下咽，然后胃不舒服，就去检查，后来就发现，竟然赫然发现他得了食道癌跟胃癌。他也是很不能接受，想说怎么会这个样子？因为他就是像张医师讲的，他会很节俭，所以他那个菜吃不完就舍不得丢，夹菜味，那菜味就会糟鼻嘛，那糟鼻之后他就会加很多辣椒，他配着吃。而且他有一个很特别的饮食习惯，就是他在吃正餐之前一定要喝一碗热烫的汤。喝完之后他觉得这个胃就是有舒服了，然后才开始就是吃饭。就没想到只是吃的太辣太热，然后而且他只是很节俭，而且他那么养生。对呀，你说是不是很替他就是所谓的物理性伤害啊？就是说，因为我刚刚听香兰讲，就是他常常会吃很多加热高温的食物。我们知道，刚刚除了烟酒、槟榔是食道癌的危险因素，其实就是反复高温的饮食、热汤、热茶、热咖啡，对这个食道黏膜会有物理性伤害。假如你经年累月让这个食道黏膜一直反复的受伤再生，受伤再生，就容易癌变。我们对那个高温是有一定的定义的啦，然后就是65度。有，就是65度，对对。手，手，所以说请你用手去吃东西，好不好？你手可以抓，不会烫啊，基本上你就 OK 了，你就是啊，对。不过亚洲人，尤其是台湾或者东南亚沿岸，有一个特别的癌，就是耳鼻喉科会有的鼻咽癌。对，是亚洲人。为什么我们那么幸运？为什么说鼻咽癌这个基本上第一个可能一定还是跟基因有关系的，是，就算是亚洲人，如果你移居到美国啊什么的，你得鼻咽癌的几率还是比一般白种人高。对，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可能因为我们还是有常吃一些腌制食物，没错。对，然后因为像大家有没有知道吃过那个咸鱼炒饭？有。咸鱼其实是跟香烟一样，都是一级致癌物。哦。对，它也是跟刚才那张医师讲的，就是它里面都是用一些硝酸盐去腌制啊。对，所以它的话可能跟一些像香肠什么的那个都会有一些很多硝酸盐的东西到我们身体里面就会变成致癌物。就是我最近就是遇到一个病人，他女儿跟我一起出去就是在旅行当中认识。然后他讲话，为什么他只有一讲尴尬又暧昧？你出去旅，听起来很像一夜情的节奏。或者是旅行的旅行就变半了。同一个旅行团，然后他就是听说，我得鼻喉科医师啊，然后他就说，他爸最近打呼很严重，然后就带他爸来看，就找话聊就对了。没有，不是加赖呀，约出来啊。我老婆也在旁边呐。他很火，我才流汗。然后那个他来的时候就是说，他老爸就说他最近鼻塞很严重，因为鼻塞越来越严重之后，打呼会越来越大声，你都一直用嘴巴呼吸。然后，可是就我帮他看鼻子，就觉得奇怪，鼻子好像没有什么过敏啊，或者鼻中隔弯曲的现象。这时候帮他用内视镜一照，发现他整个鼻腔后面叫鼻咽部，满的都被肿瘤塞住，所以他会没有办法呼吸。对，可是我们去看，他说他也没有吃咸鱼啊，不过他有个嗜好，就是他很喜欢吃火腿，然后配香肠，对，这个也都是一些加工食物啦，所以就是还是呼吁一下大家，就是一些过度加工的食物，可是尽量少吃，多吃一些原形的，少加工的东西，对身体其实比较好。其实我们都会心里都会毛，像我前阵子就是擤鼻涕都会有血，然后之前我过敏性鼻炎嘛，所以那时候我在喷药，然后可能喷的比较久一点，可是你看到那个血，你不会只是想说再看看，我不会跟那个阿嬤一样，我立刻有看医生吗？直奔鼻喉科，我说快帮我看一下鼻炎，因为鼻炎也不过擤个鼻涕有一些有这么紧张吗？你问陈医师，他如果流鼻血，他会不会去看？一定要，我都自己做在这边。而且我们医生怕死了，因为其实就跟你讲是基因的关系，你就算没有接触到什么，你说不定就是吸到烟什么的，就是因为你是基因，亚洲人特别容易得头颈部的癌症。对哦，你信不信江医师乳头发炎，他就是造成辐射？我睡前都一直这样子啊。
手会举起来这样按着。 6分钟护理师6分钟，你是哪个特别容易得那个超人超怕好紧张。前面大家都一直说用吃的，就想说那我不吃总可以了吧？不吃千万不要就讲 OK 吃的，讲吸的好了。所以我们就遇到一个妈妈，她其实就相夫教子，前面都讲的为家庭、为家等、为某囝啊，然后就为大家。她生活非常之健康，每天规律运动，不吃亚硝酸盐，不吃腌制物品，不吃烤肉，不吃炸的。可是在这时候，她后来就开始觉得，就像刚才黄医师所讲的，鼻子开始过敏，然后觉得一直流鼻水。可是他就觉得他长期就是过敏性鼻炎，那没有什么流鼻涕，又吃一些抗组织胺，吃了真的也比较好。可后来就觉得鼻子就是喉咙这边有那种紧缩的感觉，掐住了，都被掐住了，是不是？也没那么严重掐住，就觉得有种异物的感觉，微微的。对，就一点点觉得异物的感觉。可是大家知道鼻子过敏的有时候就会这样，他也不以为意，就一直吃抗组织胺，就吃到最后他终于觉得不行了，他就开始觉得。就吞东西这样子，就觉得 K， 就越来越 K， 吞咽有点困难了。就是最后他就好吧，那我就来看病好了。就最后一看的时候，就觉得因为症状太明显，一样我们就照内视镜，就发现他后鼻腔那边咽喉地方好大一块肿瘤，直接卡在正后方的上颚的那个后面的地方。所以就开始产生他这一系列的症状，跟妈妈超级难接受，她觉得生活非常的健康，就仔细一思考起来，她真的太相夫教子了。每天3餐一定都要煮。那亚洲的烹调方式很喜欢炒，跟油烟非常的多。那大家一直觉得油烟是肺癌，它不只是肺癌，所有的呼吸道经过从吸进去，所有的这些黏膜本来就很容易会刺激一起癌化。那而且他很喜欢去刷马桶，用各种会挥发，用一些盐酸啊，用一大堆清洁剂。那所以这些过度刺激物质，既有吸进去的时候，加上空气又不好。这些事情多重因子作用的情况之下，其实不只是肺容易出问题，整个咽喉、鼻腔这些也很容易诱发它的癌化。找一个白人的打扫阿姨帮我们做。现在我们这个公开招聘，你好棒，你好棒，解决问题哦。有用心在想哎。有些时候是这样子啊，有些时候是因为现在大家就是网络很发达嘛，大家知道喝酒会得到什么癌症？肝癌嘛。但有时候并不是你想的这样子哦。我们这有个病患啊，40几岁了，他是一个男性的业务，很拼嘛。他这10几年都很拼，因为就希望多卖点东西，要多赚点钱嘛，哦。他太太也知道他很拼啊，所以都很照顾他的身体，所以他都会定期叫他去做肝脏的超音波。这10几年来都没有什么事。但是他先生因为这10几年来哦，他先生有时候3不5时哦就会说肚子痛。每次肚子痛的时候，他都是吃胃药，可是吃胃药大部分都没有什么很大的改善，他偶尔还会再加上止痛药一起吃，但是胃药加止痛药一起吃，就吃一吃，好像每次这样痛个2、3天，又痛都没事了。但是10几年来就这样过去，但是他体重就一直在增加嘛，因为每次常常在应酬嘛。就有一次哦，他就开始就觉得奇怪，怎么最近那个小便变得很黄，好，他才觉得不大对哦，他就到那个大医院去检查。就大医院的时候帮他一检查，就是一个胰脏癌，在胰脏的头部，不是对，在胰脏的头部，对，而且那时候住院检查嘛，才发现他也得到了一个糖尿病。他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很简单，因为他一直大鱼大肉，一直在吃东西嘛，他变肥胖啊，肥胖之后就很容易得到糖尿病。对。他这几年的痛其实不是胃的问题，是因为他得到一个慢性胰脏癌。因为他一直喝酒，造成他胰脏慢性的在发炎，所以他3不5时会觉得肚子痛痛的。但是你知道吗？只要你有慢性胰脏炎，再加上糖尿病，你得到胰脏癌的机会就是人家的30几倍。哇塞！对，你2个加起来得到胰脏癌的几率就是人家的30几倍。所以好险哦，就是他有一点运气比较好的地方是，他产生了黄疸，就代表说他的那个胰脏癌是在那个胰脏的头部，所以他并没有很末期，那个症状就跑出来了。他来找我们的时候，他还可以开刀。酒真的还是尽量少喝啦，虽然他很 care 他自己的肝，结果没有想到竟然长在胰脏。对的，我这边也要补充一下，烟也很重要。烟的话，实际上是胰脏癌最重要的危险因子。除了酒以外，你抽烟啊，大家胰脏癌就会增加2倍到5倍。那刚刚江医师说，得糖尿病，你胰脏癌会增加2倍。对，所以喝酒和抽烟其实都是胰脏癌很危险的因素。对。其实我有一个病人哈，他是50几岁的一个电脑工程师哦，所以他从以前开始就一直长期的在使用手机哦，所以经过这么多年的时间，他后来发现他自己有一点点那种耳鸣的现象，好像蝉叫声的耳鸣哦，那个就是一种他说是脑鸣啊哦，那其实就是一种神经性的耳鸣。那结果去检查一下，结果就发现真的在这个我们的小脑桥脑角哈那个交界的地方长了一颗肿瘤。那个肿瘤的话，大概1.5公分左右。那我们诊断它是一个这个听神经瘤。
听神经，听神经流，因为那个地方就刚好是听神经跟颜面神经走过去的地方。对。那我们会想说这个他讲这个手机跟这个我们的这个神经脑瘤是不是到底有没有什么关系？其实现在医学的研究还在进行当中，还没有证实它的关系的。那在去年有一个比较大型的一个研究，就是说你如果说使用手机超过10年之后，你会增加你脑瘤的一个机会。那大家都超过了吧？大家要有机会增加。然后就是有分厂牌啊，还是什么的？没有分，还没有到这么细的因为这个只是一个观察的现象那另外有在我们对岸也有做一些比较小型的研究了，他也证实说，就是说你使用手机超过10年，你得到这个听神经瘤的机会是一般人的2倍。那如果再考虑到说你都是用同一侧听那个手机的话，它其实会增加到4倍。同一侧所以要一直换，开扩音会好一点。对，所以会哦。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